一直就训了是不是？我也想先讲神事欸，但官方那个活动让我一直想要讲其他的东西啊。欸，那我们真的可以玩吗？哇，来仙界排位赛。哎，这期真的疯了，太猛了。来，夸张啊，你再夸张一点没关系，我跟你讲，这搞小白也不要紧。那你看，新面排位赛就是有这个，每个人可以挑战三次。啊，他还有最强王者。啊，我今天最强王者给你们看一下。啊，离魂商城。啊，奖励，甚至还有那个，神威大令，我再靠给你们看。所以等一下你跨服玩哦，哇，难怪周期这么火红，就这样啊。哦，周期这么火红就是这样子啊。哎，谁夸张你啊？跨服都给你了，哇，就夸张啊！我不想说嘴了，那个在哪里？哎，有惩治了呢。好吧，封神版是什么呀？哇哦，难怪那有封神战力啊。那他有什么？不跟你讲了，来去看。聊天室给我看一下。我觉得还是干跨服比较公平。是哦。